to people on issues that they care about, or on the, go to where they are rather than to expect them to come to you. Some organizations try and get attention by highlighting scandal. I'm not a big fan of that approach either. Some scandals are fine, but again, if all you focus on is scandals, the result is going to be that people have no trust in democracy or in parliament, and that's not a good outcome. I mean, we want a better democracy, not a system where everyone thinks that their democratic institutions are a joke. I really liked the example from Watch Out, sorry, yeah, of kind of using animation and kind of the anonymous masks on cartoon characters. I think you have to try and make it fun and try and make it cool. There's a good project in the Middle East that has contests where they have youth record a 90-second video just with their cell phone camera, a selfie, and they have a contest about an issue. Like they had one, I think, on is the Arab Spring over, or was the Arab Spring worth it? I forget exactly the way they phrased it. And they had all these youth people kind of tell their views. Then it was all posted on YouTube. People could vote up and vote down. And then they had this person from the street have a televised debate with a senior politician. In a lot of systems, you never see a situation where an average person from the street sits down with a senior politician. The gap is so wide. And I like that because it was fun and engaged youth, but then it actually connected them to politics. So I think be creative and try and make this fun rather than an academic report.当大家都在强调那个数据的时候，可是呢，很多的国会监督团体啊，那个不断的做研究跟数据的揭露，那么当然大家也会尝试的把很多的数据有趣化跟丰富化。但是呢，就台湾现在这个情境，因为我们台湾现在的自媒体非常多，然后我们的媒体也包罗万象，但是可是呢，台湾的媒体其实已经被某些媒体中的媒体所领导。所以它其实每天的新闻呢，它都是有一个节奏在操作的哈。所以今天，除非是特别的议题，有办法引起公众关注，否则到最终啊，还是要回到监督团体本身啊，我们要用什么样的一个方式啊，来将我们所要达到的目标，透过策略来达成。否则你就会发现到你努力的那么多，做了很多很花俏的视觉界面或等等。它是效果，它是非常有限的，所以对我而言，我觉得台湾的那个国会监督，虽然我们已经7、8年了那当然过去之前也有3波的运动，我认为它还是在专业的国会监督跟社会运动之间要做拉拔，也就是说呢，我们很多的议题啊，还是要跟社会运动结合，你不是只有那个研究方面的资料，如果你没有办法跟社会运动结合。那么就很难带起一股风潮，那当然呢，你跟社会运动结合的形式就会非常多种，这是第一个那当然我们当然现在大家都在努力做自媒体那可是呢，自己去经营媒体啊，不如去创造一个便利媒体为真相来报道的新闻事件，我觉得这样反而会对我们这些专业组织来讲会轻松多这是第二个。那地方的监督其实它非常困难的因为我想今天在全国性的媒体各位都很清楚，全国性的媒体你的曝光还是很有限，所以如果今天你要对你那个选区的国会议员进行落选跟罢免运动，最后就是要回到当地。可是你回到当地的时候呢，如果你当地没有对应的团体跟人，而且那个团体跟人又必须要超越，必须要中性的话，这样呢，如果你没有这样的几个关键的环节呢，你虽然全国的媒体不断的报道，你可能是一个我们要最先淘汰的落选立委，可是你回到地方，人家在地方的经营非常的扎实啊，你还是无法撼动那个国会议员的所以
今天我认为作为一个国会监督团体，它最终的就是你要有草根的基础，也就是说你在全国你要有全国的支持，你在地方呢你要有草根的力量。那如果你在地方没有群众力量协助你的时候，那么你空有透过媒体这样去喊话它还是会达到那个事倍功半的那当然改革它绝对不会那么快的，它可能是一步一步累积下来的。那尤其呢，我们知道每个国会议员他要当选，在台湾至少大选区至少要10万票以上，人家这么样辛苦的经营，那么我们民间团体又人少那个人少钱少事又多，那如果我们没有更好的策略，其实呢，我们空有理想可能要达到目标还是非常困难的这是我的回应。OK， 好，就几个部分啦。实际上，公督盟当然在媒体的部分，我们一直在做一些协调。那为什么我们刚刚何中军在继续讲？为什么我们现在也在协助地方议会的部分？如果就媒体的部分，地方议会最常出现就是媒体跟地方政治人物的共生，所以常常有很多的一些议题在地方议会，就是地方的监督团体要对地方议会的问题来做揭露的时候，可能不容易被曝光，所以我们就会建议到台北来办记者会。然后变全国的媒体来做报道，这大概就是可能团体之间相互之间运用的部分。那每个团体当也是为什么刚刚会谈到公督盟自己也做 app 或用其他的方式。现在我觉得大家越来越活泼，那台湾特别在政治上政论节目的影响又很大，所以搞得我现在好像也要能讲什么东西。现在慢慢的也有一些机会上这些电视节目，那台湾的媒体的政论节目又是那种要能上知天文。然后今天星球的你也可以讲，然后明天水灾你也要是专家，那金融海啸你也要专家。台湾的我都觉得这些人应该都是未来总统或行政院长储备候选的那种感觉不过你大家也不得不跟着这样的一个脉络，怎么样去跟上这些媒体的一些步调来走。那这个大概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讯息快速的讲。那至于在谈到怎么样除了年轻人之外去影响到我们其他的这些不同年纪的部分。公督盟，因为我们如果要到到立法院来监督，事实上都是平日的时间，所以的确我们一直在寻找的过程当中，也会希望是一些比较我们听到就是年长者，甚至有社会经验的人，甚至是退休的人。那在最近我常听到一个比较好笑的，或者比较不能说好笑，就是说比较有趣的状况是，开始有民意代表立委本身跟政府的行政官员说。我退休之后，我要来公督盟当志工，要来监督他们。那这不管是立法委员觉得他自己懂，立院要来监督；有些行政官员被欺负的，大家说等我以后变老百姓的时候，该我来监督你们所以这个我想也是我们看到越来越多这样的一些机会。那我们也试着用一些比较活泼的方式我们最近有一个活动叫做带着预算书去旅行。那我们现在只对我们的志工来做，为什么呢？事实上，我们今天来的这个地方就有我们的预算在里面。但有人知道师范大学1年我们教育部补助多少钱吗？那该不该知道？也许你觉得无所谓，也许有些人说我该知道。那这几年因为随着政府我们对于开放政府的要求，事实上这些资料都有的，所以我们过去就试着把这些预算书的连结先寄给所有要去活动的朋友，说这是我们改天要去参观的这个单位的预算书的内容。那我们那一天就真的去看，所以我记得有一个例子是我们到景美的人权园区，连带领我们解说的人都不知道他们自己的预算多少钱，我们还告诉他你们是委包的单位，外包的单位，一年你们的标案是多少钱他好压抑，因为是他的老板没跟他说。那这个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怎么样让民众用一个也许比较轻松的方式去跟政府或者跟我们公共事务来做一些连接，这大概是我们在不断在走的部分。那公督盟，我们一直开玩笑说，其实立法院应该要编公关费用给公督盟，因为公督盟是最积极的介绍立法院，跟推荐大家来参观立法院。我们甚至还主办活动，带领大家进到立法院。像今天下午，待会就是有云林同乡会，因为我本身刚好云林同乡会，他们就是下午会去参观立法院，然后我们也帮忙来做接洽，帮忙来做安排。所以我们基本上更像
立法院的公关公司带领大家去接近立法院。那我们觉得该做，所以这个也是我们在这几年来怎么样让各个不同的民众怎么样去接近了解立法院。那我们会鼓励大家至少一辈子要进去立法院一次，然后了解它长什么样子。不过这个说法自从去年318之后，好像就不怎么稀奇了，因为大家好像都经过立法院了。那这个当然是，也许是另外一个这个运动所延伸的一个状况。谢谢。I think it's time for lunch. So actually it's a very long session, but I think we have a very good discussion. I know that a lot of people still have some questions, but we can use the lunch break to discuss it. Thank you. 那我们主题1的讨论到这边到一个段落，那现在可以就是麻烦大家一起拍个大合照。好。那可以麻烦大家往中间聚集一点，就是比较好拍到全部。你等下换桌牌之后，水杯都统统收下来，换一轮。